接下来说说生肖属狗。那在2025年呢，乙巳蛇年，属狗的人呢将迎来一个复杂而具有挑战性的年份。因为乙巳年五行为火，所以属狗的人呢五行属土。那火生土五行相生的关系，那将为属狗的人带来一些积极的能量，尤其呢是在事业和财运方面能够得到稳定的这个发展和提升。那这一年呢，他也会面临一些凶星的干扰，那导致在感情、健康和人际关系上会遇到一些波折。所以呢，在这一年要保持谨慎，并积极应对这一年。首先，我们来讲一讲这个财运。财运方面呢，整体表现呢是比较稳健的。因为火生土的这种五行相生的关系呢，所以在财务方面提供了有利的条件，尤其是在通过长期积累和稳健投资，有望获得不错的经济回报。又有吉星、天德星和福德星帮助呢，所以财运方面呢也会提供了这个贵人运特别呢是在这个涉及合作、投资和重大项目的时候呢，能够通过贵人的帮助而获得额外的财务的支持，从而推动这个财富增长。吉星禄勋星呢，预示着在2025年可以通过自己的努力获得更多的财务回报，尤其是在职场表现出色的属狗的人，将有机会获得加薪和额外的收入的来源。不过呢，尽管吉星的这个影响较为这个积极，但是又有凶星劫煞星和天恶星，仍有可能会给属狗的人带来一些突如其来的财务风险。那在投资和理财时要保持谨慎特别的是在面对高风险的项目时，避免这个冲动性的决策以免遭遇财务上的波动。讲到投资理财的时候呢，绕不开的就是股市。那今年9月底，国内的这个股市迎来了激荡的这个时刻 ，A 股罕见出现了一波大幅的上扬那么有人赚钱，当然也有人失落。其实呢，除了属狗的朋友之外，在2025年有哪些属相的朋友在股市上要保持这个理性和谨慎呢？我就给大家讲一讲既然有人想了解这个有几个属相一定要慎重。第一就是属蛇的，因为属蛇的犯太岁所以说呢，而且它犯太岁的力量还是比较大的。再一个就是属虎的属虎的在这一年要在这个投资理财方面一定要小心谨慎。还有一个属龙的属龙的一定也要注意保持理性的投资理念。还有属猴的属猴的、属猪的这几个属相，因为这几个属相呢是犯太岁厉害的我们有句话叫太岁当头坐，无喜恐有祸。那我们尽量的避免就是在这个25年的这个年份里边这种高风险的投资一定要保持理性。等一会儿呢，就哪几个月这个不好，哪几个月好我会给大家分析大家请慢慢的听我讲来。那在处理财务问题时呢，要注重长期的规划和稳健的投资，避免不熟悉的领域进行冒险的这种操作在吉利的月份呢，这个会因为有吉星的这个推动，提供一些更多的机会进行理性的这种财务的管理和规划。而到了这个凶险的月份，要提醒这个在资金流动方面要保持警惕。那
吉利的月份有哪些呢？比如说农历的2月、5月和9月，那这3个月有吉星的照应和能量是比较强大的，所以在财务决策上呢，可以获得贵人的帮助，尤其是在投资合作和长期项目当中，有望实现稳步的财务增长，适合长期投资规划和储蓄管理，为未来的财务这种状况能够打下坚实的基础。好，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正在直播的12生肖2025年的这个运程在直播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您有任何问题，比如事业财运、健康、感情、风水方面的问题，都可以加入我们的交流群，我会及时的查看并免费的回答您的问题。谢谢，我们继续凶险的这个月份呢，就不好的月份主要集中在哪里呢？农历的4月、7月和11月。那这些月份因为凶星劫煞，会导致属狗的人在财务上面面临一些意外的开销或者投资的失误，特别是在风险较大的项目当中应该保持谨慎避免因盲目乐观而导致财务的损失。所以说这些凶险的月份，采取保守的财务策略确保资金的流动性，并为可能紧急的这种开支做好准备。那在事业方面事业方面的运势呢，会呈现出稳定发展的这种态势。火生土的五行相生关系会为属狗的人在事业上提供较为有利的条件，特别是在工作项目推进和职场表现上，有望通过自己的努力获得更高的成就。因为吉星、禄勋星和天德星会给你提供职场中的贵人运。那在工作中容易获得上司的这种赏识和同事的支持，尤其是在团队合作和跨部门的项目中，能够通过展现领导力和专业技能推动事业的发展。那也因为天德吉星的出现也意味着你会在这个职场中有机会得到贵人的帮助和指导，特别是在面对复杂的工作任务和职场压力时可以借助他人的支持实现事业的突破。同时呢，吉星、禄勋星它象征着通过努力会获得事业上的回报。所以说呢，在2025年有望在职场中获得升职和加薪的机会，尤其是在涉及管理、创新和技术领域时，属狗的人表现将会得到认可。但是呢，有凶星指背煞和天恶星，它会造成你在这个职场会带来一些挑战，尤其是在团队合作或者是上级的沟通当中。那么属狗的人需要注意避免因为意见分歧和沟通不畅而引发职场矛盾。所以说呢，一定要保持冷静和耐心，特别是在面对突发状况和工作变动时，务必要理性应对避免情绪化这个行为影响事业的发展。那吉利的月份呢，有农历的3月、6月、10月这几个月份，因为它能量是最为强大，所以在工作当中有更多的机会展示自己的才能，特别是在涉及创新项目或者是跨部门的合作时候呢，有望通过努力获得上司和同事的认可。这段时间适合这个属狗的人积极的争取晋升的机会，或参与重要的工作项目，推动事业的发展。那不好的月份在哪里呢？4月、8月和11月。当然我说的是农历的那这些月份因为有凶星指背煞和天恶星它会对这个职场表现产生负面的影响。所以你要特别的要注意
与同事或上级沟通过程当中出现矛盾或者是误解。所以说这些不好的月份应保持冷静和耐心，避免情绪波动而影响整体的工作进展，特别是在团队合作时，要注重沟通和协调。好，刚进入直播间的朋友们，我是三亮道人啊，大家有什么问题，请加入我们的交流群，稍后我会给大家免费解答。那我们再说说这个感情方面吧。感情方面呢，属狗的人呢，这个在2025年的运势来说呢，是一个充满起伏的年份。虽然五行火生土的相生关系为感情生活带来了一定的稳定性，但是呢，凶星的干扰还会导致感情上的波动，特别是在处理伴侣关系或者家庭问题的时候，需要更加注重沟通和情感的互动。又因为吉星、红鸾星和天喜星的出现，所以说呢，在感情生活也会带来一些喜庆的气息，特别是单身属狗的人。那在2025年有机会通过社交活动或者是朋友介绍结识到理想的伴侣。那么已婚和已有伴侣的这个属狗的人，在这一年感情生活呢较为和谐，特别呢是在共同规划未来、庆祝家庭新成员时，感情关系的会更加的稳定。然而凶星孤辰煞和天狗星的这种影响，可能会导致在感情生活中遇到孤独感、情感上的这种隔阂，特别的是在工作和生活压力较大的情况下，可能会忽略伴侣的需求，从而引发感情矛盾。所以说呢，应在2025年呢，你要多关注伴侣和家人的情感需求，避免因为工作压力或者是情绪的波动而影响这个感情关系，保持良好的沟通和情感互动，这将有助于你维持感情和和谐与稳定。那么吉利的月份呢，是农历的2月、4月和8月。那么这几个吉利的月份呢，因为有这个红鸾星和天喜星这种照拂力量还是比较显著的，所以说单身的属狗的人在这些月份容易遇到理想的伴侣，特别呢是在这个社交场合当中，有望通过这个朋友的介绍和工作当中互动结识到心仪的对象。那对于已婚或者有伴侣的属狗的人来说，这几个月感情生活是比较和谐美满的，适合共同规划未来、增进感情的。那不好的月份集中在农历的7月、9月和11月。那这几个月份凶星这几个月份呢，因为有天狗星和孤辰煞的这个影响，所以说呢，感情生活中容易受到情绪波动或者是生活压力与这个伴侣发生争执，特别呢是在沟通不畅的时候，感情容易出现裂痕建议属狗的人在这些不好的月份多关注伴侣的这种情感需求，保持良好的沟通，以避免不必要的矛盾出现。好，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在这里正在直播的是12生肖在2025年的运程但在直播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您有任何问题，比如事业、财运、健康情感、风水这些问题，都可以加入我们的交流群我会及时的查看并免费给您解答问题。谢谢，我们继续那在健康方面呢，这个健康状况表现会有一定的波动性在2025年，那特别是在情绪压力较大的时候，属狗的人呢，健康问题可能会加剧。那尽管五行火生土相生关系为属狗的人在健康方面提供了一定的保护，但是凶星、天恶星和劫煞星影响仍然是不可忽视的。所以说呢，在2025年要容易因为这个工作压力或者生活节奏加快而感到身体的疲劳，特别是长期加班或者过度劳累的情况下，
那么他的健康情况就可能会出现下滑。那我们说说吉星天德星在健康方面，属狗的人呢提供了保护，帮助属狗的人遇到身体不适时能够及时恢复或者调整。但是呢，这个仍然需要保持规律的这种生活作息，避免过度劳累或者情感的这种压力。所以说呢，在2025年加强健康管理，保持良好的饮食习惯和适度的锻炼，以增强体质，减少疾病的发生。此外呢，属狗的人在外出旅行的时候，参加户外活动的时候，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安全尤其是户外爬山，那些爬野线的，所以说这一点一定要注意尤其是在那个凶险的不好的这个月份里面，避免因为意外的事故而导致健康的问题。那吉利的月份呢是出现在农历的5月、9月和12月，这些月份属狗的人呢，他健康状况会比较稳定，特别呢是在吉星的保护下能够通过健康的饮食和锻炼，保持良好的身体状况避免疾病的发生。那凶险的月份，那比如说农历的4月、6月和7月，这几个月份呢，属狗的容易因为工作压力大而生活节奏紧张而感到身体的疲劳，特别的是在长时间加班或者生活不规律的情况下，健康状况可能会出现下滑。建议属狗的人在这些凶险的月份保持健康生活习惯，避免过度的劳累。好，我们总结一下属狗的人因为在25年这一年呢，五行是火生土相生关系下，整体的运势是比较稳定的，尤其是在财运和事业方面吉星的加持为属狗的人带来了贵人运和良好的发展机会。所以说呢，可以通过自身的努力，在事业和财务上能够获得不错的回报。然而，凶星劫煞、天恶和指背煞的影响会要提醒我们在这一年需要谨慎的应对，尤其是在处理这个感情和健康问题的时候，务必保持理性和冷静。那通过合理的这种规划和积极的调整属狗的人能够在2025年克服困难，迎接好运与成功。